你肯定受不了，碾撒过的血也比不上这一颗神奇的水草。就是连新手都很难养死的绿菊，它能够净水增氧，吸附鱼缸中对鱼儿有害的氨氮和亚硝酸盐，让水体变得更清澈。它不需要水草泥，不需要二氧化碳，每天都能疯长。不管是裸缸还是造景鱼缸都能养，唯一的缺点就是长得太快，长高了得及时的从头部去修剪。收到货以后就是小小一颗，直接丢进鱼缸里就能把叶片舒展开，变成一道亮丽的风景线。家里有鱼缸的可以点左下角多放几颗试一试。